短短几分钟的时间，听完这些假面骑士 W 记忆体全部的变身音效，当然是用迷失启动器了。一个毫无感情的记忆体测试员。新しい街の希望になる。エターナル。ファング。ジン。ヒート。マキシマムドライブ。マキシマムドライブ。视频的最后呢，还是感谢这位兄弟对本期视频的大力支持。玩完之后呢，确实是很震撼。如果你让我自己买这么一套的话，我可能舍不得。也可能是我没有补完 W 的剧啊，对这个产品呢信仰不够。放心兄弟，视频结束之后呢，我会很快的给你包邮回去的，来回运费我包了。另外呢，送你一个小礼物，送你一个寿爷吧，我最近寿爷也挺多的。